Hello，大家好，我是欧小杨。上次去 4S 店保养的时候呢，4S 店跟我说车的空调滤芯要更换了，发霉了。然后呢，当时我问他要多少钱，他居然说要149块，我说太贵了，所以我自己在网上买了一个空调滤芯，算上运费是43块钱，就是这个空调滤芯。那之前呢，我也没有装过的，我也是第一次去安装这个空调滤芯。先把它的包装打开，空调滤芯。它的空调滤芯的更换的位置就在这个手套箱节材手套箱的那个操作好像也挺简单的，因为它左右两边的这样的一个扣，然后我们把它拧下来，然后就可以把这里掰开。那现在我们看到了这一个应该就是空调滤芯器的位置了，然后我们把它两边的一个卡扣然后取下来就可以了，拿出来看一下，非常脏啊，非常多的一些脏东西，发霉了。那我的车大概用了还不到1年。看了对比一下，这个呢就是刚从车里面拆出来的，非常黑。这个呢就是新买的，然后比较干净。就这么一个纸片的一个东西卖了149块，4S 店也太暴利了吧。那安装的方法也非常的简单，把这个塞回到里面去，再把这个盖子给它封上去就好了，然后再把这里拧上 OK， 这样就装好了。这空调滤芯大家一定要经常的定期检查，如果脏了的话一定要更换，因为这个会影响到我们车内的空气的质量的。怎么样，是不是很简单呢？今天的视频先到这，拜拜。